哎，师傅，您哼的什么曲儿啊？我哼这个呀，《探清水河》。啊，当初啊，我就是靠这首曲子把你师娘追到手的。哎，师傅，那你教教我呗。行，你听着啊。哎，桃叶尖上尽，柳叶就这满了天。哎呀，程老板，你说这天气怪不怪？刚才还艳阳高照呢，这一会儿啊，说变就变了呢。啊？ 这天气变化的再快啊，那他也没有女人的脸变得快。你说是不是，王老板？<笑>你们这些大老爷们儿，就知道拿女人开涮。<笑>你看看，说变就变，说变就变。讨厌老爷，你看看呀！我去，哎，救命！上道来了，这么快？父亲。 把东西带走！好，把东西带走！玲玲，快走！快走啊，玲玲！我爹还在我爸爸，爹，走啊！快点，快点！ 大哥，你们回来了，又拿到了吗？拿到了！哎呀！
太懂事了，以后会吃亏的，不要太懂事啊！有话上车说。玲玲，爹最担心的就是你呀，女孩子别太刚强啊！ 我错了，爹。